其实我刚刚听大家，我们的现在好像还好，很舒服。我们是会暴风雪，像很多台湾人都说我要出国看下雪，我觉得天哪，下雪多么可怕，我们真的超讨厌。我看下雪还要花很多钱。对，哎呦，我们就是会受不了了。像我们在乌克兰最糟糕是1月到3月，我们就是会一直下雪，一直下雪，然后你们有台风假。1-2天，我们有1个月的假，就是暴风假，所以我们小孩都不用去学校，我们都是在家。但是这个很危险，因为像我们不是住在一个大楼，我们是住在一个房子。然后我的妈妈跟爸爸，他们是每个2个小时都要起来一次去弄那个雪，因为这样子你的门打不开。就是我们小时候，他们刚刚处理完那个雪，然后大概不到30分钟，它又那么多。来了，对，但是我记得有一次，就是我们那边会风很大，然后树也会倒了。但是最可怕的是我们的电线也会一起吹风，对啊。然后我们不会有电，我们也不会有水。车子，哎，其实很漂亮。车子全部都是盖住了，你完全没办法看。这哪是天灾，这个很浪漫啊，很漂亮哎。哪有很浪漫？圣诞节，哎，你知道这个会很冷，大概-40度。但是最可怕的，它会融化，然后它融化的时候，它会淹水。淹水的时候，全部的垃圾、脏的东西都会跟着淹。但是它又会冰起来的，因为还是很冷，所以大家一出去就会跌倒、滑倒，然后那个公车什么都没有，都不能。然后你们一直拍一大堆搞笑抖音。有，你看到超多，大家要走路的时候，他们这样滑，没办法，真的。还有一个站稳。但是也会很多人死，因为那个时候就没有水，没有电，然后我们的瓦斯炉也没办法开，所以超多人会过世。但好处就是每个人都会溜冰，对不对？大部分人对，就是不得不学，就是自然学，对啊。有，我当时在美国读大学的时候，就有一个学期，我们都是读到圣诞节的时候，然后大家就会开始各自飞回自己的国家，留学生嘛这样。然后那一次我就想说，哎，刚好没有抢到 Christmas 的机票，那我算了，我多待几个月好了，我就傻傻的圣诞节待在 Boston。然后我后来才发现说，哦天哪！原来圣诞节美国人会离开 Boston 是有原因的。外国人一开始想说那个雪是浪漫的，就跟很多台湾人都会误会。结果后来发现他们那个雪是下来的时候就已经不是那种白色的雪，是冰块状透明的，透明状的咔啦咔啦掉在地上。然后最恐怖的是这些掉在地上你不清理掉，隔天它就直接在地上变冰块。冰块。对。然后那个时候我还刚好要从学校的宿舍搬到自己外面租的宿舍。然后路上全部都是冰的，然后马路上也没有车，然后非常非常冷，然后我们就几个学生拿着行李箱，后来因为一直走快滑倒嘛，我们后来就直接把行李箱放在马路上用推的，因为他就用滑的，对，用滑的，然后我们人就慢慢走，然后再踹一脚，那慢慢走，然后这样，因为也叫不到 Uber， 聪明，所以后来才知道为什么圣诞节冬天不会待在这些大城市。南卡州不像波士顿那么爱下雪。但我们有另外一个东西叫做 ice storm， 冰风暴，冰暴、冰雹也都可以。对，冰风暴还要来的那天晚上会下很慢的雨，毛雨，因为太冷，所以会结冰，我们也有变成冰块，然后你早上醒来的时候。你全片，你看到哪里都是一层很厚的冰块，你的房子、你的车子，树会倒啊，然后电线杆也会倒，然后我住在一个死路，所以树倒的话，你完全没办法去上课，一定要有政府来砍树，你才可以。然后你回来要做功课，也没有电，你要用蜡烛。另外一个要小心的，在柏油路上有个东西叫做黑冰，它是你几乎是看不到，因为柏油路也是片黑嘛，然后你就开车，突然对，就开始滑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讨论呢，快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按下小铃铛收看最新影片。欢迎大家在影片下面留言给我们意见，想看更多精彩内容，请点选旁边的影片。